有一阵关注民族运动者为着要抗击传统冷血画室办法排除私有地，因伫咧凯道甲28公园附近打平啊抗议，已经超过1800公路。因为行动也引起真侪人甲因相挺。毋过伫今仔日束缚规定警察为条例，是因为公布局要甲因的平啊拆掉。关注民运动者表示会继续抗争，袂安尼就来放弃。 将宝贝内面的物件搬出来，一件一件做整理。另一边是大量警力加康复局人员在台边。14之天，台北市政府准备要拆除关棍团体的关转小教室。我人在这里，除非你把我弄死，除非你把我抓到监狱，我们不可能离开啦。关注民族运动人士办爱甲南部抗击传统冷血画室办法排除私有地。2017年伫凯道成立凯道部落甲关注民转型正义小教室，后来互警察挂到捷运台大病院站门口，上尾耍来28公园内底。3月初因收到台北市公务局的公文，要求拆除无会代为处理。如果您没有清，我们就会把它整理好，帮你整理。是，没有，我们会自己清，我怕你们弄坏我们的东西。台北市政府过去以随意放物件伫公园等理由，捌对关转小教室做出3摆处分，总共开罚7200块。关民团体提起行政诉讼，1审胜诉，但是2审败诉确定。在公园里面，我们也设有自由讲台相关的这个布设，也欢迎大家利用我们的既有的设施来发表自己的言论自由。我们站在这个地方继续的说，台湾的公平正义在哪里？可是却要用那么多的警力，要将这个声音、将我们的言论 打压下来。关民团体踮伫台北市凯道加28公园附近，已经打赢超过1800公。因这期市政府并无权力强制拆除布棚，嘛讲袂简单就来离开，会继续伫附近用其他方式来表达诉求。记者郭文章随台北报道。